看看新闻网。接下来呢，来看一看这个郭富城的绯闻女友之一的苟云慧，因为最近她的身材发胖了，被美式展览相中出席活动代言。哎，这个作为女生，说实话呀，换成是我，我坚决不去，因为太伤心了。因为这个人胖了才增加了工作量，哇，这个实在是难以接受。你不能那么欺负人，是不是？你不能因为人胖去代言美式展，不应该说是你个子小就代言童装，是吧？这肯定不行啊。不过呢，有好事，为了从绯闻女友晋升到正牌女友，这苟云慧真的是有一套，咱们来看看。长款西装固然能遮住微胖体态，但是怎么也遮不住这双小粗腿。同样是女人，小腿的粗细怎么就差这么多？而由于此次绯闻橙嫂苟云慧出席的是美食活动，于是在一众美食当中，终于让我们找到了导致苟姑娘发胖的罪魁祸首。只见她左手一杯珍珠奶茶，右手一大块含有炸猪排的汉堡包，这热量吃到肚子里，脸蛋不变的圆润才怪了。其实不管是胖是瘦，这都不重要，关键是橙橙郭富城喜欢就好。要知道苟云慧如今的身材固然不能与昔日橙嫂熊黛林相比，但苟姑娘也有自己的长处，就是争取主动。苟姑娘亮出的第一招，首先是要圈住男人的心，就先养住男人的胃。可能合作工作，然后之后可能会有一些可能就会 suggest 去吃麻辣火锅了，因为如果大家都喜欢的话。郭富城钟爱麻辣火锅都不是秘密了，苟姑娘还特别选了两人工作之后相约吃火锅，这创造的追男机会真是配合的自然得体。不过要知道，熊黛林昔日还亲自烹饪爱心火锅来着，所以苟姑娘光相约吃火锅显然是不够的，随即她使出了第二招。很多女孩子都蛮喜欢跳舞去维持身材的，所以我觉得又跳舞又开心，为什么不去跳呢？所以才跟朋友一起去跳。这招投其所好，能做得再明显一点吗？谁不知道郭富城是舞蹈专业出身呢？不过苟姑娘显然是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，因为昔日橙嫂熊黛林不仅会烹饪火锅，还打小就有舞蹈功底，这才深得天王多年垂爱。于是要想再夺天王芳心，光是相约吃火锅和投其所好学跳舞还是少了点什么。于是苟姑娘隔空喊话，只为传给那个他。我觉得年龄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影响，年龄不是问题，身高也就不是距离了，那万事俱备就欠天王心动了。娱乐新天地女追男隔层纱，香港采访报道。